不要死了，我不带你死，不要死了，不要死了。早安，今天是 lockdown 的第五十天。我现在连牙都还没有刷，就要来做这个抗原自测，这个是这里居委发的，然后我已经做了这么多个了，然后我的核酸从3月15号做了大概有25次了吧，已经数不清了。My God！ 做完的结果要传到这个我们这边小区的居委会刷牙。蜂蜜，老夏在做核酸的。总可以做个核酸，你这么兴奋。啊，走下去。当然夸张。今天的午餐 blueberry and apple 跟 golden kiwi。小区这里倒垃圾，然后三个人。噔噔噔！哇，这个天气真的是，啊，天气超棒。这边有一些游乐器材。
的晚餐。是 Bulgogi 的拌饭。